呦，哎呦，这一只多少钱啊160到380左右吧，不安吉的。他们这里的鸡都要满工龄365天才能下锅的哦。昨天刚有一只鸡满了1周岁，好在逃过了一劫啊。是什么靓货非吃不可？龙哥带你路口。你好，阿姨，这里有东西吃吗？没有啦。没有啦。我去问一下看，鸡鸡鸭鸭，狗狗的哦。嗨，兄弟，你好啊，我是来吃鸡的啊。你好，自己人。哎呦，现点现抓啊！哇塞，真正的山上跑地鸡啊！这个鸡爪，哇，得分！就是想来找这种靓货啊！前方鸡飞狗叫，原来是你龙哥驾到啊！小航你好，小黑你好，不来都不知道啊！原来这里还有饭吃，都是现点现杀的啊！哦，这老鸡哦，这种都养了多久了？1年了，整座山不是鸡就是鸭就是鹅，要么就是狗啊。这里开有多少年了，老板娘？10年了，都是纯手工拔毛哦，男女搭配干活不累哦。哎呦，做多就做喽。哦，好光亮啊，这鸡啊，它是为什么呀？这鸡啊，玉米。我的大漂亮鸡哦。都很漂亮啊。新鲜。这个是什么，老板？五子麻桃。每一锅都放这个啊？对，有的不放。哦，清洗干净，准备砍鸡了啊！老板娘手起刀落啊，鸡皮好黄啊，会有那个肥膏。老板娘砍得这么娴熟哦，干净利落、哦。腌制啊，现在？放盐有一点点。就这么简单。就是原汁原味啊，从白天忙到黑夜啊。对啊，你刚才来的这不对，有一桌10多人，我都送梅梅把它推掉了。哦哟，哪里有喂给大家？10几个人都不想接了。不是不想接不了，哎，没味了，做满了。确实是起黄油了哦。对的。哦。随便来一个，你看。哎呦，亮，是不是？真亮。它有烟火气了啊，开始烧柴火了。这是在煮柴火饭是吧，老板？对。来了。来，开始放鸡啊。放多少吃多少。哦呦，亮粒粒啊。亮粒粒，对。红晒完亮粒粒。好，先不要放那么多，好不好？好。吃完它。这个要煮多久？水一开就能吃。来了，开始吃鸡，熟了。看鸡爪就知道是老鸡了啊，亮鸡。高端的食材就是简单的烹饪方式啊。这鸡皮非常的 Q 弹啊，好的鸡确实是不需要太多的调料啊。吃完了鸡肉，来喝口汤，看一下，它调料就这么的简单。这鸡皮特别的厚啊，你看，沾点蘸料啊，试一下，这个是沾了蘸料的，里面就是生姜。来，我们收口汤试一下啊，好清甜哦。它这个水还是山泉水啊，吃的不够过瘾，再继续放进去啊。哦呦，继续煮。我发现广东这里的人吃东西都是喜欢跑到山旮旯里面去找那些靓货啊。哎呀，就像我一样，今天又找到了一家我喜欢的靓货鸡，沾点油啊，就直接吃。来到这里吃鸡，新鲜看得见，好鲜嫩，这鸡太得分了，很顶啊。在这里也只有清蒸跟白切的吃法啊，一口下去特别的满足啊，鸡肉有嚼劲，鸡皮有韧劲，吃饱喝足又是亮了一餐。老板买单，今日消费300，从白天吃到黑夜啊。